回来了，伯，你可不可以把你的车挪一下呀？咱们都不是说好了吗？那个车位是我的。我亲爱的嫂子回来了，你可以把车停在我哥的车位上啊。英素啊，先生昨天下午就收拾好衣服，说要在外面住两天，要不您把车先停他的位子上吧。自己的老公彻夜未归，你这个当老婆的也是够称职的。 我们家不是住上外面？你看你现在都胖成什么样子了，女人呢就应该时刻提醒自己，男人越来越值钱，女人越丑越危险。 Chris 人家大老远的跑过来一趟，我哥当然要热情款待了。不去外面住，难道还要住咱们家不成？而且有你这多不方便呢。 Chris， 哪个 Chris 啊？当然是我哥大学同学了，一个是校花。 一个是校草，多般配呀、啊！要不是我哥回国的话，你这个大嫂应该也没什么份儿吧。哥，我嫂子知道你跟Chris在一起呢，她现在正气冲冲的要去捉奸呢，你可要小心一点啊！他怎么会知道呢？又是你跟他说的。 哎呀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就说Chris要过来看你，他非要认为你们俩有一腿的，他这么小心眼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挂了。先生有没有说住哪儿？看先生拿走了游艇的钥匙。看来是嫌酒店都不够隐秘了。江坤，江坤，给我出来！ 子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以为你躲到游艇上，我就找不到你了是不是？怎么这么说话？出来，给我出来！你是谁？我是曹操合法妻子，你是谁啊？江村，你们慢慢聊，我先走了。不要脸！你怎么打人呢？你这个女人脑子有问题吧？ 江村，我告诉你，你还是处理好你的家务事再来找我。我在你这耽误的时间已经够多了，好好说清楚你。够了！放开！你人都打了，你还要怎样？怎么了？那不该打吗？你简直是无理取闹！你不想在这听你们俩吵架，有什么事去上海找我。Chris，Chris，我把他问开，我不想跟你吵。怎么了？你想因为他跟我离婚，我告诉你，门都没有。江太太。 你怎么来了？什么意思？Chris呢？走了。合同呢？还在这儿吗？哎呦，我的合同还没签呢，怎么又节外生枝了？我去找 Chris 啊。这个 Chris，Chris， 满意了。Chris， 我不像你想的那么龌龊，我在工作。他大老远从英国赶过来。 他为了倒时差，我不想打扰他休息，于是迁就他住在这儿。对不起，是我太冲动了，我回头给他道歉行吗？忘了我们的约定吗？我没忘，难道我们要这样貌合神离过一辈子吗？你以为我想吗？想想你的过去吧，我已经记不得你当时的样子了。江村。 先生，先生，你醒醒，别睡呀，先生，先生，你别睡呀。 又想起3年之前，车后里看见秦英素的样子了。
把所有的事情都忘了。我不知道是他记不起来了，还是我认错了人。那你就直接跟秦英素提呗。他们忘了，提有什么用？走吧。小芝，准备请客吧。这一次的选拔，无论从笔试、技能展示，还有无记名投票这三个方面，你都遥遥领先。我们袁领导商量了一下，决定你作为这次选拔的唯一候选人。过两天就会公示，我想不应该有什么反对意见。提前祝贺你啊！太好了，谢谢谢谢王院长，这么多年多亏了你栽培我，不然我哪有今天？这是你应该得的。哎呀。你说这个萧雅，她要有你一半的努力，我也就不发愁了。下次说话能不能背着点人呢，妈妈？我就是说给你听的。一天疯疯癫癫，没个正形。你看人小芝，马上就要当教导主任了。真的？那可得好好庆祝庆祝。走走走走走，哎，那我去吧去吧去吧。你看看你男朋友身边那女的是谁？这谁呀、啊？你是不是傻？你问我这是谁？女博士，挺厉害呢。嗯，我相信她。那就去问清楚啊，有什么不好问的呀？我要是冤枉她，我赔礼道歉。哎，你干嘛？你别给她打。喂。喂。小芝。女生啊，你在忙吗？啊，你说。嗯，你晚上有空吗？我们好久都没见了。哦，正好我晚上有事找你，那咱们晚上八点见。行，那晚上见。哎，这不就得了？记住，晚上一定要问清楚，谈恋爱不是这么谈的，你不能老让着他，知道吧？来来来，让我来。小姐，你后背流血了，你没事吧？哎，小姐，小姐。总结就是，这个女孩为救刚才那位病人受伤的，伤势不轻啊！你放心，我们会安排急救的。你是病人家属吗？不，我不是。赶快联系病人家属，在病人家属来之前，你去帮忙给她登记一下。好，我会留下来的。今天是我们相识三周年纪念日，三年前
我抱着昏迷的你去医院，没想到我怀里女孩会成为我的女朋友。我也没有想到你会喜欢上我。不知知道吗？他当然知道了，不然怎么会把戒指给我呢？我不信，你妈一直都反对我们俩。我想追同学，现在是求婚，你能不能浪漫一点啊？这搞什么呀，大姐，我会被气死了。小雅，你们，哎，你别这么看着我啊！我跟你说。我是本来要找他替你算账的，结果被抓来当了苦力了。你看，小芝，我知道这三年我妈让你受了不少委屈，但你要相信我，要娶你的人是我，要跟你过一辈子的人也是我。相信我，我一定会让你幸福的。我只要你，霍志。哎呀，我说小妍啊，你说咱都多大岁数了，整天还弄这个？哎，我说，咱能不能学学人家老唐家？请个小时工，花不了多少钱。你想什么呢你啊？儿子要去英国了，不知道给他省省啊？虽然是公派，可那用的可是英镑，省不省？行啊，妈，哎，回来了。我只给你们买的运动装，还有 K Story 的面膜。阿姨，商场又打折了。不要商场一打折，就什么东西都往我这买。你喜欢的不一定我喜欢。叔叔，我帮你洗吧。不用，别带手，没关系。霍芝啊，你别洗了，我有话跟你说。爸，我来吧。不是，买件玩就完了嘛。霍芝啊，这几年你和我们林生在一起，我呢，的确对你有些苛刻。既然就要成为一家人了，以前的事你也别放在心上啊。谢谢你阿姨同意我跟林生结婚，我知道以前很多做的您不满意的地方，我以后一定会好好努力做陈家的儿媳妇的。嗯，知道就好。我们林生啊，从小就很优秀，年年考试拿第一，现在呢又是设计院的骨干，我和他爸在他身上没少花心血，可真是没想到。算了，不说这些了，既然林生喜欢你，我也拦不住啊。我就是想说，希望你们结婚以后你能好好的照顾他。毕竟英国那么远，我想照顾也照顾不到啊。什么英国？谁要去英国啊？啊，是他们设计院派他去英国诺丁汉大学进修两年。哎，小芝，咱们说好去看电影吗？时间不早了，走吧。你要去英国吗？林生，你没告诉霍芝啊？我还没来得及说，小芝走，我慢慢跟你说。你是没来得及告诉我，还是根本就没打算告诉我？哎哎哎，
你什么态度啊？啊，林生工作那么忙，这点小事忘了又怎么了？再说了，他是要带你去英国，如果不是我们家林生，这辈子哪有那么好的机会？阿姨，可我也没有说要去英国。不是，你不去，谁照顾林生啊？可我也有我的工作，而且我马上就要升到教导主任了。什么教导主任呢？不就是看孩子的事儿吗？你那点工作哪有我们领生重要啊？阿姨，这根本就不是谁的工作重要，这是我们两个人之间的事儿，我们俩会解决的。哎，等等，什么叫做你们俩人之间的事儿啊？啊，要不是我们领生去英国没人照顾他，我才不会同意你们俩结婚。要怎么选你可想好？原来是这样。陈敏生，你好样的。哎，小芝，你别睡。真是人那么小，脾气还不小。算你狠。什么？他们家也太会算账了吧？哦，合着娶你进门就是为了找一免费保姆啊？陈领生这妈宝治的真是太过分了，我找他去。哎呀，小雅，你就别给我添乱了，我都快烦死了。你有什么好烦的？现在不是你去不去英国的问题，现在是你在陈家地位的问题。哎，你要是真嫁过去，你还不得被他那个妈气死啊？哎，我不是在意这个，我就是觉得，你说这事他要是提前跟我说，怎么着？提前跟你商量，你还真打算辞职跟他走啊？他还敢来？哎呀，待着。陈锦生，我知心软，我可不是好惹的，知道吗？小芝，对不起，不是我不想早点告诉你，而是出国这件事根本就还没确定，这都是我妈一厢情愿，觉得我肯定能走成。所以你妈才同意结婚，就是为了给你找一个免费的保姆。你也别说这么难听，我妈她是有私心，可她为什么不找别人呢？其实在她心里啊，还是认可你的。你可是高材生，设计院的骨干，我呢，我就是职高毕业的，连大学什么样我都没见过。小芝，我不许你这么说自己。小芝，我说过，在我心里你是最好的。小芝，你也知道，我妈那个人死脑筋，我早就跟她提过我要跟你结婚，可她就是不答应，没想到这次因为出国的事儿，他反而松了口，所以我就觉得，所以你就想先领了证，其他的以后再说。都说你最了解我了，陈领生，你这样会让我更为难的，你知道吗？如果到时候领了证，你又不去英国了，妈肯定会怪我的，会怪我因为我你没有去成英国留学。放心，不会的。再说，还有我呢。你这什么表情啊？只要我们结了婚，我一定护着你。那我们说好了，我不去英国，我真的很喜欢幼儿园的工作。小芝，没问题。其实我想早点跟你结婚，也是希望给自己一个定心丸。我要真的去了英国，两年呢，万一跟别人跑了怎么办？那你万一要是找个金发碧眼的洋妞怎么办？我绝对不会的。小天，你就
就当是为了我吧。赶时间答应我妈，等我们把证有了，到时候你想怎么样都行，好吗？你说你结个婚，婚礼不办，结婚照也不拍，他们老陈家上辈子拯救了全宇宙嘛，哪找你这么听话的儿媳妇？哎呀，其实陈女士妈妈说的也有道理啊，我都没有爸爸妈妈，更别提什么亲戚了。再说了，这个结婚照能省就省点呗。行了，你愿意委屈自己，我可不愿意。今天 SPA 全套算我的。那怎么行？就当是我送你的结婚礼物，不许说不行。当不当我是朋友？小雅，谢谢你。走。免费试吃活动时间就要到了，你能按时来吗？能能能啊，来了来了，已经在酒店门口了。好的，我们恭候您的光临。霍池，姐对不起你。呀，可真舒服呀，小雅，我可是托你的福。来这么高大上的地方，结婚前我也没什么遗憾了。哎，那你可不得好好感谢我，我怎么着也得让你漂漂亮亮的去照结婚照呀。哎，我跟你说，这结婚照可得照好看，要不然啊，只能二婚的时候补拍了。哎，我还没结婚呢，你说什么呢？可呸呸呸，呸呸呸！哎，一会儿我们去做头发，好不好？反正还有几个小时，我就是陈领生的人了。这几个小时随便你怎么折腾。好，怎么样啊？手机没人接啊？他是不是反悔了？不可能，他也许是临时有事儿呢。小芝，你别着急，我再打个电话试试。陈领胜不会无缘无故爽约的，他会不会出什么事儿了？比如说手机没电，车子抛锚。不行，我还是去他家看看。哎，你没事吧？我陪你去吧。不用了，你帮我在这儿等着，万一他来了你就联系我。我去了。好。阿姨，我一直都联系不上陈领胜，你知道他去哪儿了吗？爷，陈领生是不是出了什么意外啊？怎么，要是领生出了意外，是不是正合你意啊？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妈，是小陈来了吗？开门啊，有话咱们好好说呀。阿姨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就是你看见的这么回事儿。霍芝，我正式通知你，我不同意你和领城结婚，从今天开始你们俩不再有任何关系。开门。
以为咱们家出什么大事儿了。这样，让他们俩见个面，把话说清楚，不就行了吗？行行行行行，行行行行行行行你看你放手行。哎，王仁杰，对不起了，阿姨，我一定要跟陈鼎生说清楚。不。妈，你到底要干什么呀？好啊，你都敢冲我吼了啊？这个女人有什么好啊？你为了她，你敢吼你妈？妈，我没有，您别生气，咱们有话好好说呀。还有什么好说的？霍之，你一没学历，二没家世，三没本事，这些我都忍了。谁让我儿子偏偏喜欢你呢？可是你现在脚踏两只船，给我儿子戴绿帽子呢。我是绝对不会允许像你这样的女人进我们陈家的门，你知道吗？阿姨，我没有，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我都亲眼看见了。啊，老天有眼，让我在你们没领结婚证以前认识了你的真面目。林生，听妈的啊，立刻跟他断了。妈明天就去给你找一个比他好一万倍的女孩子。妈。我相信小芝不是那样的人，这里面一定有误会。阿姨，如果你后悔同意我跟陈鼎生结婚，你可以直说，但是你绝对不能侮辱我的人格。人格？哼，像你这种女人还有脸跟我谈人格呀？啊，只有我们鼎生这么善良的孩子才会受你的骗。我早就应该想到，你接近鼎生就是不怀好意。妈，你别这么说小芝。妈不会害你的，鼎生。听妈的啊，给他断了。妈，你别说了。小芝，我不知道究竟发生了什么，要不你先回去吧，回头我再找你。不许去！我把话放这儿了，你一辈子都别想进我们陈家的门。你马上给我走，走！分手了，分手了，我找他去。哎，跟他没关系，是我后悔了，我不想结婚了。屁呀！你从谈恋爱开始就想嫁给陈鼎生，你后悔？是陈鼎生那个鸡皮妈后悔了吧？妈，你干嘛呀？你把手机还给我。妈，干嘛呀？妈，谁让你假装深沉的？你在侵犯我人身自由。你要是觉得我侵犯你人身自由，你可以去告我呀，有本事去法院告我呀，要不然我们断绝母子关系，我明天就把你从户口本上除名。你人看看，你看看，我们养了快三十年的儿子，为了一个女人跟他亲妈吵。小妍，小妍，你睡了没有？明天我家里房子装修，我得赶回去，你帮我带一下班呗。
老师，顾老师，刚才有人让我把这个给你。哦，是谁啊？不认识，是个男的。啊，谢谢。这些老师和家长是干什么的？这么小的孩子能让他随便乱跑吗？都跑到过街天桥上面了，多危险！这车来车往的，要是出了点事怎么办？是，这是我们的责任。我们幼儿园是封闭式的，出现这种情况还真是第一次。就是你们管理疏忽，这么小的孩子他能自己跑出去吗？你说这可能吗？是是是，你们啊应该采取一点措施，现在啊拐卖儿童的特别多。小朋友啊，告诉警察叔叔是谁把你带出去的，如果他是坏人，叔叔一定会抓住他。彤彤快说。识货，识货老师。彤彤，你可不能开老师的玩笑啊。好啊，你是什么老师啊？妈妈怎么说这么负责任啊？妈妈这边下车。把孩子一个人带出去挑尖干，妈妈冷静点。妈妈你冷静点，我要怎么办呀？警察啊，肯定是他，孩子这么小，不会撒谎的。妈妈，你听妈妈，你听妈妈，你好好说，你好好说啊。你这我家的妹妹，坐下。哎呀，你先让他回去吧。霍之，你先回去吧。别哭了，你都哭了一整天了，怕什么？孩子都找到了，他们还能把你怎么样？可是我是被冤枉的呀，为什么所有人都不相信我？怎么，你不会也不相信我吧？我怎么可能把孩子扔在大街上呢？
即使我不相信是你干的，可是你有证据证明吗？王院长，事情就是我说的这样。我问张阿姨了，她说没有人递纸条给你。你说我该相信谁呢？不可能，我们可以当面问张阿姨的。今天早上张阿姨的老家来电话，说她儿子生病了，她一大早就急急忙忙赶火车去了。请假还是在电话里请的。既然说不清楚，我也不能连累您，那我辞职吧。霍芷，你看这样行吗？你先回去休息一段时间，等我们把这件事情搞清楚了，你再回来上班，行不行？谢谢王院长。女士你好，你是想买房还是想租房啊？我想租一个小一点的房子。来，您请进。你看啊，这就是我们的豪华套房了。那这边呢是厨房，这边呢是卫生间，应有尽有的。那虽说呢是破旧了一点，但是我们这的地理位置啊非常好，交通四通八达的，你想去哪儿都方便。来来，这是您的钥匙，拿好，有事给我打电话。再见啊。你谁啊？我是这个房子的租客呀。你是谁？我是谁？我是这房子的房主。姑娘，你被骗了。他是我的租客，仗着自己啊在房屋中介工作，当起了二房东。这房子上个月我就收回来了。他呀人也跑了，建议你赶紧去公安局报个案，或许损失还能少点。小芝，
进来呀，站这儿干嘛？去沙发那儿坐着歇一会儿。你啊，就把这儿当自己家一样。我知道你心里有很多的疑问，我又不会走，慢慢的我什么都告诉你，好吗？你先喝点水，休息一会儿，然后洗一个热水澡，好吗？什么事儿比我哥还重要啊？博儿，我这不是已经赶回来了吗？早点休息啊，晚安。这跟我说什么呢？跟我这转移话题啊？肯定是做了什么亏心事儿，心虚。博尔说你最近的脸色不好，我也觉得是这样。我建议你去安医生那儿去看看，好好美。秦英素，你现在不下定决心，怀孕的事就瞒不住了。什么事儿？明天再说吧，累了。嗯，我刚才做噩梦了，然后睡不着，我可不可以跟你一块挤一挤啊？手机借我。干嘛？来。安杰啊，睡了吗？太好了，太太睡不着觉，你到她的房间陪她一下。就这样。怎么了？不舒服？你好像脸色不好。别忘了，周四下午要去安阿姨那儿好一下脉，我给你开点药。太太，你怎么了？我没事。不舒服？我休息。回来了，先生早就回来了，八成都已经睡了。
你怎么不早给我打电话呀？哟，我亲爱的嫂子回来了，这白天晚上都见不着你人影，有什么事儿比我哥还重要啊？喂，我这不是已经赶回来了吗？早点休息啊，晚安。这跟我说什么呢？跟我这转移话题啊？肯定是做了什么亏心事，心虚。博尔说你最近的脸色不好，我也觉得是这样。我建议你去安医生那儿去看看，好好美。秦英素，你现在不下定决心，怀孕的事就瞒不住了。什么事儿明天再说吧，累了。我刚才做噩梦了，然后睡不着，我可不可以跟你一块挤一挤啊？手机借我。干嘛？来。安杰啊，睡了吗？太好了，太太睡不着觉，你到她的房间陪她一下。就这样。怎么了？不舒服？你好像脸色不好。别忘了，周四下午要去安阿姨那儿好一下脉，我给你开点药。英素，你怎么了？我没事。我不舒服，我休息。小芝，你来了，看我的新发型怎么样啊？我知道你是我亲妹妹的时候，我就一直羡慕那些双胞胎，都可以穿一样的衣服，一样的发型。怎么样？我剪了头发之后，我们俩更像了吧？你找我来医院干嘛？是这样，我知道你心里肯定有很多的疑问，所以，我带你来测个 DNA。做 DNA？ 对呀。测过之后，你就得相信我是你的亲姐姐了。其实是你更想知道我是不是你的妹妹吧？霍芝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你误会了。做就做吧，对我来说都一样。反正我一个人生活了25年，我也不知道自己还有个姐姐。啊。喂，小芝，你在哪儿啊？我快到公交车站了。你怎么就走了呢？我还想送你回去呢。不用了，我还是觉得和福利院住几天比较好。你别跟姐客气啊。说了，我一个人生活了25年，我不需要一个姐姐。到底怎么回事？关你什么事儿？
这枚戒指是我妈嫁给我爸时我奶奶给我妈的。小智，你戴上它，你就是我们陈家的媳妇儿了。我今天把话说开了啊，要不是我们领生去英国没人照顾他，我才不会同你们俩结婚。小智，你别睡。什么事儿，姐姐都会在你身边的，你可千万不能想不开啊！你现在还来关心我干什么？25年前你们抛弃了我，就已经认为我死了，为什么还要出现在我的面前？小智，我知道你这些年吃了很多苦，可妈妈她也有自己的苦衷。这25年来，我一直认为自己是没有妈妈，因为我不愿意相信妈妈会抛弃自己的孩子。可我现在终于明白了，我不仅是被抛弃了，而且是在我跟你之间，她选择抛弃了我。为什么不干脆让我认为自己的妈妈死了呢？小智，过去的就让它过去吧，你以后有我。放心，以后有姐姐在，姐姐一定会补偿你的。我不需要，或者是个孤儿，他这辈子都是个孤儿。活着，我就有希望。现在能救我的，只有你了。霍之啊，他们说有人找我，我一猜啊就是你。哎，你今天穿成这个样子，是不是要结婚了？我跟你说啊，结婚的时候。我可要给你当证婚人。对了，喜帖得给我，红包啊我都已经给你准备好了。不好意思冯院长，我不是霍芝，我叫秦英素，霍芝是我的孪生妹妹。我一直记得你从小就特别懂事，特别会照顾别的小朋友。那时候啊，我就在想，要是将来有人能好好的照顾你该多好。所以那天你姐姐突然来找我啊，你不知道我心里有多高兴。这是你姐姐留给你的信。小芝，我知道你现在一定很恨我和妈妈，换作我是你，恐怕只会比你更生气。可是你真的不要恨妈妈，要恨就恨我吧。听妈妈说，我们出生之后，
你就查出了心脏病。那个时候爸爸刚刚失业，妈妈也没有工作，一家人的生活都成问题，更何况是要给你治病了。于是爸爸就瞒着妈妈把你放到了福利院门口，然后告诉妈妈你死了。妈妈伤心了很久，到现在一提起你她还是会掉眼泪。而这件事儿，一直到几年前爸爸临终前才告诉我，我也是那个时候才知道自己还有个妹妹。小智，我是姐姐，得病的应该是我，被抛弃的也应该是我。如果可以的话，我真的愿意用自己的一切换回你这个妹妹。小智，你原谅妈妈跟姐姐吧。你怎么不敲门呢？我是说下次多敲几下，吓了我一跳。哦，我知道了。有什么事吗？先生回来了。这么早回来了？行，我知道了，你忙去吧。小智，医院打电话来说 DNA 报告出来了，有时间一起去吗？有，我现在去接你吧。不用了，咱们医院见吧。行，那待会儿见。霍小姐，我们对比了你跟秦小姐的基因序列，你们染色体上的24个 STR 位点检测结果完全一致，这说明你们是同卵双胞胎。火之，小雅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哎，你应该不是在这个医院实习啊？什么意思？装不认识我啊？行啊，火之，看来你混得顺风顺水，连闺蜜都忘了，害得我还替你瞎操心。小雅，你听我解释。你不用解释，你要是嫌弃我这个穷朋友可以，但麻烦你告诉陈林生那个傻缺，他到处找你，你俩分得这么不清不楚的，总要做个了结吧。小雅，我知道我好一段时间没跟你联系，你肯定生我的气了。这样吧，咱找个地方好好聊聊好吗？不必了，有什么好说的？素啊，我是安一秋。啊，阿姨。英素啊，阿姨提醒你啊，你都3个月没来号脉了，这样下去怎么求子啊？好吧，那咱们就周四见啊，拜拜。怎么样，能不能听出秦英素有什么反常啊？电话里面怎么望闻问切呀？得见了面号了脉才知道她怀孕了没有。可我觉得她最近真的很反常，你知道吗？秦英素以前穿的是 S 码，她现在穿 M 码，整整胖了一圈呢。而且她还恶心、呕吐，电视剧里不就这么演的吗？怀孕肯定是要吐的。你是说，她现在就有妊娠反应了？我看着挺像，不过我每次问她的时候，她都说那是她吃坏东西了，但我看未必。不可能啊！你不是说他们俩感情不好，你一直分房睡吗？所以这就是我最担心的呀。她嫁给我哥已经是走狗屎运了，这要是再给我哥戴绿帽子，我肯定饶不了他。你先别乱猜，万一孩子就是你哥的呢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哎呀，你一个小孩家家的，你哪知道人家夫妻之间的事儿啊？这倒是，我是不知道，但是我不能让他把我哥给骗了。阿姨，这事儿你可一定得帮我。好了，别着急，周四见了面，一号脉就知道了。嗯。
志，我到医院了。我拿到报告了。是，没错，我们的确是姐妹。这个我当然知道了，我一点都不怀疑。小芝，我现在有点乱，给我点时间静一静。不是我不给你时间，而是我根本就没有时间。小芝，不是说好一起拿报告吗？怎么先走了？我碰到一个朋友，聊了几句，不太开心，就先走了。我听冯院长说过，你朋友不多。不过以后有我这个姐姐，你不再是一个人了。小的时候，每年过生日，妈妈都会准备一份一样的礼物。这些都是25年来妈妈为你准备的。小芝，其实每年生日我都特别难过，我一直以为那是你的忌日。现在好了，真希望我们姐妹俩能一起过个生日。小芝，今天就算我们姐妹重生的日子。钱哪够啊！而且谁说要要你的钱？如果我们有缘分，下次再见到的话，你一定要请我吃饭哦。吃饭？哦，好，好，好，下次有机会一定请啊。那个，我现在赶时间，我就先走了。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。下次开车的时候注意着点儿，别再撞车了。好好好。还挺帅的嘛，本姑娘等着你请我吃饭。姐，你怎么这么早就来了呀？还不是担心你，怕你一个人饿着，赶紧给你买了一些吃的用的。姐。我的生存能力可不是一般人，你不用天天围着我转的。那是以前，
现在你有了姐姐了，我当然要照顾你了。还有这个 Kiss Story 面膜特别好用。还有啊，小芝，你要记住，以后你不再是一个人了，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你都可以告诉我你有姐姐了，我们姐妹两个人相互扶持，好吗？知道了，姐姐。这倒是太不自信了，风不能再往上，怎么让我们放心上了？这必须得穿呀！对了，快点幼儿园！网络上的传遍了，现在好多家长都闹着要转园，怎么办呢？小陈，你怎么来了？啊，我先走了。外面家长闹什么呢？还不是因为小芝那事儿。霍芝呢？这几天他怎么样？他没跟你说呀，他已经辞职了。辞职？啊，什么时候的事儿？就这事刚发生不久啊。哎，小陈，被猪吃！哦，老小芝啊，叔叔啊，来，来进来吧，来。阿姨，虽然我跟领胜分手了。但是有些事情还是要说清楚。这个是你跟叔叔的婚戒，我想来想去，这么重要的东西还是要还给你们。没见过脸皮这么厚的，有点事就往我们家跑。行了，戒指还了，赶紧走吧。我走可以，但是至少也让我弄明白，你到底为什么不同意我跟陈林生结婚？我死也要死个明白吧。好吧，既然你那么想知道，我就这么跟你说吧。我们林生呢，找了个新女朋友，不管是学历、家世，都比你强。我这么说，你该死心了吧？可是我们才分手两个星期啊！我不反对闪婚，我这个人呐，很开明的。吃饭。跟你谈一谈，请问你是哪位啊？金属不在，你有什么事儿的话，我可以帮你转告他。喂，喂，谁呀？对不起，我想我可能打错了。
你是不是在找这个呀？我还以为丢了，没想到被你找到了，谢谢啊。哎，干嘛呀？我等你等的一个中午都没有吃饭呢。你不是说下次见到我的时候要请我吃饭吗？那个，我现在没有钱，要不改天吧。什么叫没有钱啊？我可以借你钱请我吃饭，我有的是时间，走吧。走啦。说话算话。你好，你们的菜齐了，请慢用。怎么，你为什么不吃啊？我吃不了了。手机还你，手机号留下，我们做个朋友吧。咱俩没必要再联系了吧？刚才没人给我打电话吧？你接我电话了？对啊，一个口气听着像上门捉奸的怨妇，不会是你女朋友吧？谁让你随便接别人电话了？你会害死我的，你知道吗？对不起，我们拨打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，请稍后再拨。怎么了？不会是你女朋友听到我接电话关机了吧？把你甩了，这么小心眼儿。我告诉你，我最讨厌你这样的人了。谁让你接我电话了？我跟你熟吗？你撞了我的车，哎，你就想请我吃这一顿饭就打发了，肯定不行。来，把账号给我，我把饭钱还你，还有修理费，你说个数，我全都还给你。撞了我的车，就想用一顿饭打发我？最漂亮，最温柔，最懂事，也是最了解我的。我想早点跟你结婚，也是希望给自己一个定心丸。万一我要真的去了英国，两年呢？万一你跟别人跑了怎么办？那你万一要是找个金发碧眼的洋妞怎么办？我绝对不会的。小芷，你就当是为了我，暂时先答应我妈。等我们把证有了，到时候你想怎么样都行，好吗？后知啊后知，只有你这么傻，别人说什么就信什么，连婚纱照都没拍。别人根本就没打算娶你。
秦素，你又心软了是不是？现在能帮你的只有霍之，你怎么就下不了决心呢？哟，嫂子，你吓死我了！你怎么了？两天不见，受刺激了？好好的头发剪了干嘛？怕什么？你又没做亏心事，半夜还怕鬼敲门啊？嘴里碎碎念念的，不知道的人还以为你念咒呢。叫霍之去号脉，就算安阿姨不起疑心，这霍之也要起疑心的。哎，这可怎么办？不行，这事绝对不能让江家人知道。不能没有江村，绝不能。你站门外干嘛呀？怕我吃了你？明天我陪你去看医生。你总说我没有时间陪你，看医生的时间还是有的。不用了，我自己能去。再说了，我不想给你添麻烦。早点睡吧，明天一早我陪你去。妈，我就知道手机被你偷走了，你爸居然帮着你撒谎，说我记性不好，自己不知道放哪儿了。你们合伙骗我呢是吗？你少限制我人身自由，你再这样我绝食了。威胁我呢？我跟你说，霍之这个人已经彻底从我们陈家消失了。消失？什么意思啊？哦，霍之啊，把那个结婚戒指还回来了，你妈把人赶走了。严老师，我告诉你，你这次真的太过分了，以后的事情你少管。我不管你，谁管你啊？陈林生，我们结束了。你不是男人。喂，霍之。喂，姐。姐想请你帮个忙，帮我去见个人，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人。让我看中医，还要自称秦英素，唉，就我这样，不得穿帮才怪啊！不行，我得回去问清楚，不然的话，不能把他出面。秦小姐，你知道你已经怀孕三个多月了吗？我知道，胎儿已经成型了。发育一般，看你的模样，不大像怀孕三个多月的。控制饮食了吧？你要注意，胎儿在孕期可不能缺乏营养啊。要知道，你的体质可不是容易怀孕的。你三个多月了，才来做第一次产检。你要是真想要这个孩子的话，
可不要儿戏啊。我知道了。在家，你怎么还在家呀？我想了一下，我还是做不到。姐，你到底是什么事儿啊？你跟我说清楚啊！我不是说了吗？过几天我会给你解释清楚的。都答应我了，你怎么能这样啊？我现在可怎么办呀？你先别着急，我也没有想到事情这么严重。我知道。姐求你了，姐求求你还不行吗？你就帮我这一次，过几天我一定会跟你说清楚的。我知道了，其实我也只是想回来换件衣服，因为我觉得自己穿的实在不像秦英素。姐就知道你不会不管我的，不会不帮我的。行，霍之，你赶紧换衣服，我现在就回去接你。这给我把嘴画的也太红了吧！你不化妆的话，肯定会穿帮的。你只要化了妆，然后少说几句话，应付几句，没人会发现我们是两个人。这女孩是谁啊？这是江村的妹妹，你不用搭理她。你只要能应付江村两句，之后我们就在咖啡店里碰头。姐。你到底有什么事儿瞒着江家跟我呀？你一定要跟我解释清楚，就算你是我姐，我告诉你，我也会生气的。放心吧，我一定会给你解释的。谢谢你了，我的好妹妹。我们一起来，我知道你不会让我难做。看来我没猜错，走吧。江村，感觉在哪儿见过？何止，现在能帮我的人只有你了，千万不能出差错。心率有点快啊，你最近心脏不舒服啊？嗯，可能是早上喝了咖啡，就是有点心慌。安医生，你说他的心脏怎么了？别紧张，现在脉搏平稳多了。可能刚才有点心慌，你是不是早饭没吃啊？英苏啊，你最近是不是有什么伤心事儿啊？肝郁气滞的厉害啊！这个都能看出来啊？当然了，面相骗得了人，脉象可骗不了。是不是江村让你生气了？阿姨帮你说他啊。英苏，你现在就得放松心情，你的首要大事。就是调理好身体，赶紧生个孩子。小王，把这个药去煎一下。哎，你急什么呀？这是安医生给你的保健品。啊，知道了。
炉子等着我去开会呢。我也有急事儿，那就先走了。哎，等等，有件事想跟你说。我没有生孩子的打算，也没有这个心理准备，你知道就好。你不说话，我就当你默认了。结婚不生孩子的道理啊，这什么老公呀，这么冷血，一点都不关心老婆。哟，没想到我的嫂子秦英素你还会抱怨呢。抱怨两句不是很正常吗？说什么冷血动物不关心老婆，原来你秦英素的骨子里是一个怨妇啊。我有事儿，我就先走了。哎，既然我能在这儿碰到我的嫂子，那说明是缘分呢。正好我还要去逛街呢，要不一起吧？我可以给你买礼物。我。什么奶瓶啊，一要几百块钱，花的又不是你的钱，你吃惊什么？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们才几个小时没见，你吃香药了，吓死我！好吧，我提前做好了准备工作，希望你能早日怀上我们江家的大宝贝儿啊。啊，你这些全都是买给我的？当然了，虽然我不知道你猴年马月能怀上，但是我们有备无患啊。在咖啡厅见面吗？你这是去哪儿了呀？不会江家人发现什么了吧？还不是你那个刁蛮、任性、无理取闹的小姑子，非要拉着我逛什么婴儿用品店，分明就是挖苦你啊！姐，你在江家都过的什么日子？还有你那个老公，连正眼都不看你一眼，什么老公啊？还说，说什么？他说什么呀？没说什么，今天可把我气晕了。哎，我的好妹妹，你别生气了。坐。那江家人发现吧？没有，我也不想让他们以为你有个穷亲戚要到江家打秋风。别说这个了，姐，你到底今天有什么急事儿不能去看医生啊？你也看到了，江家人全都这么难对付。不然的话，我也不会拉你来当救兵的。江家人一直都希望我怀孕，可是我看了各种方子，吃了各种药，前几天检查身体，还检查出一些小毛病，我也不敢跟江家人说。毛病？什么小毛病啊？现在在复查，结果要过两天才能知道。我也是不能。哎呀，肯定不会的，姐，你就别多想了。反正呢，孩子一定要生的，哪有结婚不生孩子的道理，是不是？谢谢你。
唯一能做的，就是把这个孩子生下来。